在中国的飞机，在俄罗斯传出的人说这个垃圾话，我的老家站住！不要再讲了，我警告你，好吧？中国人这么多麻烦，很多中国人很多问题，少一点中国人，能不能不要再讲了，好吧？我的黑人老公为了中国人和白女吵架，离谱的标题。更离谱的是，这个黑人和白人，他们是用中文在飞机上吵架，为中国人而吵架。更离谱的是，这是一架停靠在中国的飞机上发生的事情。飞机上所有的中国人全程都只在围观，而维护中国尊严的使命却只交给这个黑人老外。中国人全程没有人敢出声啊！我在中国对面，黑对面，所以呢他的黑人是谁？所以呢？他的讨厌黑人是谁？What the talking about？ 安全检查。我的老家就在对面。所以呢？黑人老家在哪？所以呢？所以呢？我是东北人，他是谁？那是假的 ，foolish man。你是东北人吗？你是东北人吗1号门滑梯解除预备完成。不去安全，那你回去吧。回去呀，那你在这里干嘛呀？不去，你回去的呀。先不要吵了，好吧？先不要说话了。因为是他。This ugly bitch, tell someone is ugly. 对呀，这位白人女生一直在强调，她的老家在中国黑河对面，那就是俄罗斯了。小周也顺利找到了这位白人女生的视频账号主页，俄罗斯人，职业是一名演员和模特。那好，事情似乎就变得更离谱了。这个拍摄视频的人呢，就是这个黑人的老婆，她是中国人，全程只负责拍摄。这对夫妻在中国也是博主，也是网红啊。那这些条件拼凑起来，就变成评论区下面网友所说的，怀疑这是为了拍段子而拍段子。小周觉得完全没有任何毛病，这大概率又是中国人为了流量自导自演，在飞机上无理取闹的闹事了。看他的，我完全不是要留在中国。我的旅行在上海，我带我的旅行我回家，我不会。中国不安全，但是在中国的飞机，我们来说。男人不是安全。那你回去吧，那你滚吧你啊！跟俄罗斯中国有什么关系？他现在喜欢黑人是吗？因为我的老家就在黑河对面，懂了我的意思？我是东北人。但你不能骂人啊！不可能是东北人。他们骂我没问题是吗？他骂我没问题，他骂我，他叫我猪没问题。静一下好吧，不要吵。他骂我没问题，男人不我。我们都不能骂人。我想回家，懂了我的意思？可以，对吧？我们是在一个文明的国度，我们不能这样。那所有世界不需要中国人民。插拍我没问题，行吗？站住！不要再讲了，我警告你，好吧？不要冲动，不要冲动。跟之前发演员。那这个人在里边在中国的飞机，在俄罗斯传出的人说这个垃圾话。我的老家很多人说，是一个中国不要指了，不要指了，冷静一下。回家，对吗？你在这里。你最好你在中国再说这个屁话。幸好在中国。对，你幸好你在这里，你去过去说呀。那你看看，你们这是还在吗？死了吧你！也就敢在这里说。快点。幸好在中国，这句话什么意思？意思是随便骂无所谓咯。不过也确实啊，机上所有中国人全程没有一个敢开口制止，任凭这个白人女生随便骂。我们经常在互联网上看见许多中国网友敲键盘怼天怼地喷外国人，任何风吹草动就超级团结，狂喷外国人。但是，一旦到了面对面的情况，一旦到了现实世界当中当一个外国人当着这么多中国人的面喷他们的时候一个个就表现得非常绅士，淡定的回一句：“幸好你在中国。”在中国的领土上骂中国人，周围只有黑人在帮忙说话，侧面反映了一个现象：小粉红都是网上是老虎，线下是老鼠啊！这么多中国人，这么多麻烦，很多中国人很多问题，
少一点中国人，能不能不要再讲了，好吧？我您冷静一下，好吧他？从小时候看到中国人。您冷静一下，现在不需要你说话，好吧？我不会，我只是爱好的，是什么？爱心的。胖子他有拉过你呢？吵架都不会吵架。有人可能会好奇，到底是什么原因吵架呢？那我们全程呢，只会拍影片，并在结尾处说了一句“吵架都不会吵”的爱国中国博主，也在评论区回应了。没有原因，这女的突然就喊起来了，还用的是中文，生怕别人听不懂。小周帮忙解释一下，这位中国博主肯定是私下联系了这位会说中文的白人演员，提前沟通好剧本，用中文吵架呢，就是如他所说，怕中国网友听不懂英文嘛。他说的没错，确实有问题。他这样说中国人，没人站出来说话，确实是这样。理想当中的剧本呢，应该是飞机上其他中国乘客也被激起了爱国斗志，一起团结的抵制白人。但是很可惜啊，剧本并没有顺利的按照中国博主心里想的那样发展。中国乘客并没有任何一个人站出来制止啊。本来想靠这个收割一波爱国流量，却变成了一场荒唐的闹剧，爱国大翻车啊！小周甚至还在评论区看见这么一条留言，非常有意思。你一个中国女人不找中国男人，却找一个黑人做老公啊？请问黑人给彩礼了吗？这条留言可谓是亮点。彩礼这种东西呢，是中国男人的专属。中国仙女面对外国人啊，不仅不需要给彩礼，甚至直接倒贴都没问题啦。刚结束的世界杯啊，就有一位中国仙女千里送人头，把自己免费送给了一位阿根廷球迷。谁懂啊？在世界杯现场被第一次见面的男孩子求婚了。哥们儿挺帅。Argentina. Which is your favorite football player? Messi, obvio. Are you single? Yes. Okay, slap or kiss? Kiss. In the kiss. No, not in the kiss. 刚没拍到，这位帖子让我梅西如果进球了，就给他一个 kiss。梅西进球了就给 kiss， 但不好意思啊，这牙齿，这黄色的牙齿，换做小周是很难 kiss 下去的。但是如果免费的，那我也就闭着眼睛 kiss 吧。Do you know this app? Oh, you download WeChat? Yeah. WeChat, yeah? Pass me your WeChat. Why you have WeChat? To talk with you. 真的是新用户了，好奇怪啊！给一个阿根廷人加我的 WeChat。 You live here? No, I came here for World Cup. You live here? No. How long you staying here? I will live on Monday. I asking, you want date with me? Yeah, I want to meet you. Have a car. Really? Yes. I like you. Yeah, I like you. You like me? How old are you? 23. How old are you? One answer for one kiss. But you only ask for kiss in the cheek. I don't give kiss in the cheek. I only give kiss. I really kiss. When you answer me, that's cute. Give me a kiss. Drinking bubble tea and that's my day. Driving through the coast to the sea. The holiday with you is so. 哇，中国仙女好开心啊！中国男生们要花好多钱才能买到中国仙女的一个 kiss， 人家外国人呢，人家阿根廷人什么都不需要做，就可以亲上，梅西立功啦！虽然很可惜啊，没能卫冕成功，但是你的进球让阿根廷小伙可以免费得到一个中国仙女啊！ You're cute. Thank you. You're beautiful. I love you. You got it. You got it. You're Okay. cute. I'm cute. So we're gonna be good Yes. together. Yes, we are cute together. Wake, shall we? I love your name. I love you. I love you too. You're my girlfriend now. 说 if Argentina win, we married。我说 here 嘛，他说家人们不回国了，嫁去阿根廷了。家人们真的可惜啊，你们的中国仙女又免费送给外国人了。在国内很矜持，在国外就被人狂亲。当然我们也清楚啊，这种影片就是中国仙女为了制造流量逢场作戏罢了，就和第一个影片一模一样，为了流量，中国仙女什么都干得出来。只能说中国仙女是一个深不可测的群体啊，太可怕。那行了，今天的影片呢就先到这。如果各位喜欢小周可爱的视频呢，别忘记订阅频道，下个视频见喽。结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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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结婚。
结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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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结婚。